戴着拳击手套和头部护具，趁对手不注意，抓准机会猛攻。他是林立腾，原名林金奎，道上绰号为金奎，黑帮学霸，原本是名跆拳好手，当时以优秀的成绩保送师范大学，后来还进入研究所就读，原本前途一片光明，但现在却成了警方眼中的头痛人物。影片中感谢兄弟相伴，在林立腾身旁的全是年轻小弟，个个身材魁梧。原本是竹联帮雷堂堂主的他，在东区自立门户，以设计公司的名义专门吸收体育系的学生当打手，从事暴力讨债、网路迁都。只能说他有他的手法在啦，对他而言，只要挡到他的财路，他看不惯的，反正就是一条路，就是死路。明明是跆拳好手，却不务正业。2012年，林立腾为了处理债务问题，找来20多名黑衣人，闯进知名餐厅波斯天堂，霸桌瘫痪营业。当时震惊社会，也因此闯出名号，甚至还设下帮规，手下如果被人欺负，就得迅速率众报仇。平时还得训练跆拳道和搏击，因应不同状况，但因作风高调。2016年，台北地检署依违反组织犯罪防治条例等罪，包含林立腾在内的20多人起诉，台北地院法官近日审理，先判处确信共犯6个月有期徒刑。至于林立腾和其他被告的罪责，仍待法院审理结束后才能知晓。三一新闻陈庭儒、简汉明台北报道。